寿丰乡台九线与中山路四段右转往忠孝村 T 字路口设计不良，而转弯幅度过大，影响到用路人的安全。为了解决地方的问题，县议员郑宝秀组成专案，12号邀集相关单位前往现场会勘，而透过陈情人的说明，达成共识来进行改善。由县议郑宝秀提案，寿丰乡台九线与中山路四段右转往忠孝村 T 字路口设计不良，往往造成意外的情事发生。12号，并且前往现场会勘，报告花莲县议会副议长徐学义、县议员林元富、林哲士以及相关单位讨论建议之后，初步也达成共识了。我们郑宝秀议员哦，他接获忠孝新村民众的陈情哦，这个木瓜溪桥哦。也就是台九线哦，要右转忠孝新村的路口哦，这个太过狭窄哦，啊，路口转弯幅度哦太急转哦，所以这个路口来会勘。那今天有来的是水利工作站哦，那站长也同意这路口来开个缺口。那我们这个公路段哦，段长陈胜雄他也同意哦，这个路口来开。扩大哦，让这个出入的车辆、机车，能够更安全哦，更安全。那今天大家有这个共识哦，啊，非常的开心。那原副议员，还有林哲士议员、郑宝秀议员，哦，后续会继续追踪哦，忠孝新村这个路口哦，如果衔接台九线木瓜溪桥的这个路口，我们会追踪这个施工的进度，施工进度。有那个忠孝新村的那个百姓陈情啊，说这个路口非常的危险，尤其在不管是现在或是以后，这个缺口是一个死角，所以我们就提案来会勘，希望今天的会勘能够很圆满。就像刚才我们林议员讲的哈，水利处，我们花莲工作，水利署花莲工作处他都同意，为了行的安全，他愿意捐出一点地来，然后做一个弧度的这个改善。那希望这个弧度改善以后，大家都有共识，弧度改善以后，那个行的安全会更好，不会有憾事发生。这是我们做民意代表应该去特别了解，去特别关心的。经过公路总局、水利署、县政府、寿丰乡公所的共识之后，则其将进行协调处理，同时也寻找经费来进行改善，来解决用路人行的安全。记者 John 寿丰乡报道。